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阳。说起泡椒鸡爪，相信很多人都吃过。最近也收到很多私信，都想看一下泡椒鸡爪放大以后是什么样的。那么我们现在用显微镜观察一下。现在所看到的就是放大后的鸡爪，像这种泡椒鸡爪一般都含有漂白、强氧化的物质，外观看起来特别的白。如果长期食用会使身体组织受到损害。再看这个卫生情况多多少少都会有些杂质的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个鸡爪在腌制过程中营养成分已经流失了，所以不要再吃这种没有营养的东西了。最后希望大家帮忙点个赞，转发一下，谢谢。